بالفعل كأنه استيأس بالفعل. Oi! Oi! Oi!我有我自己的原则，我不想一辈子让人踩在脚下。你以为我是臭要饭的？我这3年就是想等一个机会，我争一口气，不是想证明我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人家我失去的东西，我一定要拿回来。